你等一下不答应的话，回去你就完蛋了。OK， 爱你。你知道吗？我很喜欢牵着你的手的感觉，那是什么样子？好希望再来一次。少的人，再没有谁比你有天分，轻易闯进我的心门，明天的美梦你完成，整个宇宙浩瀚无小心愁全都绕着你走，爱我非你莫属，我只愿守护。大家请闭眼哦。爱我非你莫属，来张开眼睛，是你，所以不怕苦。哦哦哦，要吃。要自己擦一下吧。这边也要拿手。红手红手。哈哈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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哈爱我非你莫属，我只愿守护有你给我的心。你要进来吗？你要进来吗？因为我们在一起已经快三年了，然后这段时间其实我一直都有在想说，未来如果要跟你求婚，要用什么样的方式你才会喜欢。那后来我希望在你求婚的这个活动，我希望应该是找你最好的朋友，像家人一样的朋友一起来，你会比较高兴。那我的人生，我今年已经过到30岁了，那我的人生已经过了1/3，那我希望我接下来剩下2/3的人生能跟你一起手牵手一起度过下半辈子。我爱你，丫丫。你愿意嫁给我吗？愿意啊，我都已经嫁给你了。好，谢谢。没有戒指哦。啊有。啊，忘记了，不好意思，紧张。不是戒指。你这是什么啦？玫瑰金大钻戒啊。沸腾，我们可以漫步在每个清晨黄昏，我们可以爱得深。最希望让你快乐，拥抱你的灵魂，一个我爱的女人。认识你到现在啊，我真的很开心，你就是找到一个很棒很棒很棒的归宿，所以你要一直一直幸福下去哦。你不要一直欺负人家，就这样拜拜。祝你们幸福快乐，希望你过得每天都很开心，然后业绩越来越好，
要幸福哦。你一直都很努力，然后你值得现在拥有的，而且你会越来越好。新婚快乐，小杂布。虽然你一文不值，但是小白一定会珍惜你的哦。新婚快乐，很开心可以参与到你幸福的时刻。很开心我兄弟要结婚了，虽然他这个人蛮急歪的、啊、哦，那个女方就委屈你了。有发现啊，可是就没想太多，就是平常心这样。不知没想到你可以动用这么多不喜欢这么晚睡觉的人出现在这边。大家是为了你啊。哦，所以你拜托一次大家都好。当然了。一个我爱的女人，给你专属的情歌。